妈，你做啥饭去？给好鱼的有时间给咱揣点马水吃。我面分成2半，少烫一点面，这样做出来软乎好吃。另一半拿凉水和软一点。面揉好了，40分钟。切些配菜、豆腐干、土豆、切丁，再来点胡萝卜、木耳、西红柿，切点葱，再切点姜末。面也醒好了。煨完了。这是挺大的，人家的家里，妈，就你这速度，得等今年妈生多少天？我才学的。妈面里吃。看我妈这鱼。人家是拿筷子捏。你想捏个小脸盆，我捏个这锅洗水。你看你这水不是有气儿了，都带不吃呢，都回来都变快了。一年5年我一下大的，一下小的，死着我们多。以前都不做饭，这今上还有么事，都发了你不能捏个啥，你大的小的，你能捏了捏，不能捏了你不吃了吃。你也是我是。你看他洗不洗？这能捏吃。走就走捏，我给这让捏我走去。我妈捏嘛，你要给我多大的劲，给我追。你给我笑死去吧！这一盘子我妈捏，这一盘子我捏。我爸要那么大的劲去捏这几个。料粉、黑皮线、蚝油，土豆快熟了，把西红柿和木耳往里边一倒，快熟了加水炝麻食。一旦续续，要点青菜更完美。我这水里滑的。你刚看出你吃麻食，你还叫洗手？没有。那我不吃。不吃。说不是俺就洗手。我就没洗。不干不行，吃了没行，就不愿意吃，我也不是慢吃。